翻圈儿，就是翻不起来了啊。它原先它这个样，咯哒咯哒老鸡巴这个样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师傅，好久不见了。家里有些事情一直没处理完，也一直没有更新视频，对不住大家了。它这个缩圈翻不起来了，但是听完刚才客户的描述，不像是电机的问题，因为刚才咱们试机的时候可以隐约的听到电机转动的声音，但是呢，这个缩圈它就是翻不起来。咱们还是拆机看一下吧。它这个后边有2颗螺丝，但是它这2颗螺丝是需要特制的螺丝刀才能拧开。幸好我工具准备的齐全，像这种异形的螺丝刀我买了整个一套。先把这2颗固定的螺丝取下来，打开看看里边到底是什么问题吧。完喽，它这个底座是卡到那个盖板上的，这样的话需要把这个3根水管给它拆下来。如果不拆的话，咱们维修起来不好活动，有点不方便。有的智能马桶只是松开这2颗螺丝，它这个底座跟那个盖板就分开了。但是呢，它这个不行，它这个底座跟盖板是卡着的，拆下来以后干活比较方便。你看这样取下来以后，咱们还需要用一个螺丝刀把这个卡扣给它撬一下，这样撬开以后，咱们才能把这个底座给它取出来。怎么说呢？这个马桶设计的还是比较实在的，设计师考虑的也很到位，但是就是增加了点工作量。这个底座取出来以后，咱们要把连接盖板的一些线给它拔掉。这里呢，咱们不是经常修这个东西的，咱们可以拿手机把哪根线插到哪个位置，咱们拍下照，以防咱们一会儿插线的时候插错。如果插错线的话，它的后果会很严重的。轻的就是没有翻圈什么的功能了，按键不顶事儿。重的有可能就把主板给烧掉了，那样的话就麻烦大了。做好记录只有好处没有坏处的。这个电机很好拆，拧下几颗固定螺丝就可以。刚才咱们说了，开启翻盖的时候可以听到这个电机转动的声音，结合客户给咱们描述的情况，我怀疑就是这个电机轴或者是轴套的问题。这个电机轴的话磨损不大，没什么大问题。再看这个轴套的话就不行了，拿一个新的轴套咱们比一下，可以明显看出那个旧的轴套大了很多，而且可以看出明显的裂缝。这个应该就是这个轴套的问题了。长时间的升降或者是受热的话，它这个轴套开裂变形了。现在的话我已经可以确定是这个问题了。这个呢可以说是典型的配件不值钱，维修费贵。一个轴套值不了几块钱，但是维修费要100块钱了。这个老大哥呢也是挺爱干净，说好不容易拆一次马桶，把下边那些脏东西也清理一下。这个呢咱也不能说不让客户清，不过咱现在也在这儿干活，本来地方就小，客户再清的话就不方便，只能跟大哥说，大哥你等一下，咱们有的是时间，我先装好，试完机以后咱们再清也不迟。那个轴套换好以后，就是装电机的时候可能费点事，如果找不好角度，它不好往里插进去，咱们只要找好角度往里边插进去就可以。这里咱们根据照片把线插回原来的位置就可以。弄好后就可以把这个底座给它扣上去了，把这个卡扣都给它摁进去，就可以准备下一步试机了。试机的时候咱们可以先不接水管，只是试一下它的翻圈的功能恢复没恢复，修没修好就可以。试机的话没有什么问题了，缩圈的话现在已经可以自由的翻盖，这样咱们就修好了。断掉电源，咱们再把这个盖儿取下来，因为咱们后边那2颗固定的螺丝还没有上。把盖儿取下来，咱们上着螺丝。趁这个时间呢，客户不是要清理马桶吗？让他把下边的脏东西再清理一下。咱们上好螺丝，等他清理完，咱们把下边的水管什么的装上。
装水管的时候，咱们一定要对好扣，因为它是塑料的，拧偏的话就容易漏水。这个呢，咱们只要上点心就行。